们看，这里有一栋楼房，快把照片给我。哎呀，这要怎么对比呀？年轻人要淡定一点嘛。你看，照片上写着从前面看，从左面看，从上面看。所以，想要和已有的照片比对，我们就先要知道从一个位置能看到什么图形。从前面看这栋楼房，你能看到什么？从前面看到的当然是这个啦 ，so easy， 嘿嘿。你们看，这和我们手上的这张照片是一样的，一定是这里。我们快进去！哎，你可别冲动，从正面看是符合的，还要从左面再判断一下呢。那从左面看这栋楼房能看到什么形状呢？这个……还是让我来教你拍扁法吧。从左面看，就从左面拍扁，可以看到这样的图形。哇，厉害！果然是侦探，拍扁法真是神奇呀。这两张都是从左面看的，不一样了。所以这里就不是时光机的家了。哎呀，别沮丧嘛！你看，那边还有2栋楼房呢，我们过去看看吧。哈哈，一定又是需要从一个位置观察物体的形状。那从前面看这个形状就是这个。哎呀，青青，真是的，我还在思考呢，你干嘛抢我的话？好啦，从左面看的交给你好不好？你说从左面看到的是什么图形呢？这个用拍扁法，从左面看就从左面拍扁，是这个图形。和照片一样，一定是这个房子，我们快进去。酷酷，你别那么冲动嘛！你看旁边的这个房子，从前面看也是这个图形，从左面看也是这个图形。还真是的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这是因为我们从同一个位置观察不同的物体，看到的图形可能是一样的，也可能是不一样的。现在确定时光机有可能住在这栋楼里，也有可能住在那栋楼里。我们还需要从上面再确认一下，得到的图形如果和这张照片一样的，就能够确认时光机的房子了。可是要怎么从上面观察呀？看我的，当当当当，侦察机起飞！这张照片和我们已有的照片是一样的，它是哪栋楼的呢？是这个。它从上面看，拍扁得到的是这个是时光机的房子。时光机啊，时光机，找你找得好辛苦呀！大家注意隐蔽，听我口令，出发！通过找时光机的房子，我们学会了使用拍扁法，从前面、左面、上面3个位置观察物体。我们还知道，从同一个位置观察不同的物体，得到的图形可能是一样的，也可能是不一样的。快去例题里挑战自己吧！